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听台湾人台湾事，我是现爱妈妈。这摆风台中南部淹水足热力，咱已经有一段时间无这么大的风台啊。我今日要来讲甲做大水有关系的传说，甲蛇甲詹文溪治水有关系，也卖讲到英国人是安怎来走大水。古早的人为着饮水，毋那干他损失足济，就爱去搬沙位。这全世界拢相共。台湾是因为逐冬拢会落大雨去做风台，所以做大水是足事常的代志。自古早无共部落因都有足济甲做大水有关系的传说，也嘛有甲蛇有关系的故事。巫女族甲蛇族的传说就真相共。巫女族讲会做大水，就是有一只大蛇，甲溪水要流去海里，迄个出口蛇搭塌的，安尼才流袂出去的水就淹起来啊。迄时人甲动物就拢会秘去山顶，一直听候到有一天，一只足大只的金马去找迄只蛇相搭。这只金马用伊的针啊，甲蛇的巴肚蛇剪开，蛇死去，大水才退。蛇族的传说是足相共的，毋过因讲的毋是蛇，是一尾真大尾的鳗。这只鳗鱼甲溪水拢踢掉的，嘛是相共一只金马去搭台时，剪断了，水才退去，淹水才结束。台湾是有真悬的山，无像两下就爱做一只大船。若咧做大水的时阵，大家拢走去山顶避安尼就好啊。毋过青眉蛇做大水讲的蛇，毋是真正的动物。青眉蛇是咧形容詹文溪伊本身。詹文溪就像一只足大只的蛇，时常是找无路乌白撞，代表伊规条溪啊会走会改道，所以就会淹水。青眉就是因为伊逐遍走的路拢无共款。伫1928年的时阵，有一个风台 B127， 伊过境的时阵就做大水。台湾日日新报就写讲，伫传说内底就有讲到溪南寮甲七股庄的人因咧冤家，王爷就变做一只大蛇，趁落大雨的时阵，互遐雨花拢放去，就做大水。共迄个时阵，拄好嘛伫詹文溪找到一只足大只的金蛇，所以大家就更较相信讲溪水会淹出来，甲蛇是有关系。溪水改道伫地理的演变过程内底是正常的。当然，咱人的生命毋是活遮尔久，所以咱看到的山也是溪，大部分拢伫固定的所在。溪水是雨水累积起来的。伊边仔的山脉嘛会走，所以山的变化会影响到水安怎流。水佮积做溪了后，会改变这个地形，只不过是这个演变的时间足长，也嘛真慢，所以咱人无得确看会出来，看会到。溪水淹起来做大水是时常发生。伫近代的记录内底，詹文溪像无生目睭的蛇走去别个所在有4摆。头2摆是伫清国时代，1823年的时阵，詹文溪做大水就甲苏厝架。即阵台南安定迄个所在规个淹去，溪水也佫有足侪土沙，台江落海就互遮个土沙吞起来。过无到50冬，伫1871年的时阵，詹文溪的北边伫工地尾，即马七股迄附近，伊佫改向南边流，结果北线尾岛迄个所在就淹去啊。遐佫产生另外一条今日的鹿耳门溪。佫再来就是日本初期1904年
詹文溪是走位10分温遐去，经过3股仔，为7股流出海。伫1911年，詹文溪佫改向西边走去青草仑沙洲遐。所以詹文溪是为将军溪到鹿耳门溪即节拢有改道过。因过伫无共庄头的人会为着溪水来相拍，也佫有较侪人是拄着溪水若淹起来时阵就要搬沙。迄时的科技无遮尔进步，大家拢看天食饭，所以大家也惯习过即款生活。后来就是有人开始要控制遮个溪水，利用遮个溪水，佫想讲要安怎防水灾。所以当遮个溪水无法度控制的时阵，问题就变诚大。自日本时代开始，遐个工程师因着用一寡科学的方式来研究要安怎利用遮个溪水来做大船。嘛因为安尼，溪水若是改道，也是淹起来，问题就诚歹解决。嘉南大船詹文溪的工程嘛是为着要互大家拢有水通用。迄当阵想到的是爱升起大船。嘉南大船甲乌山头水库是为1920年做到1930年，做10冬才做好。真出名的八田雨衣，伊为着要互詹文溪附近的人拢有水通用，伊想到的是2个方法。一个就是3冬一做的制度，种稻啊较需要水，所以3冬才种一摆就好啊。附近的庄头会当轮流种稻啊，也无种稻的时间，就种较毋免遐尼侪水的农作物，像讲豆啊、土豆、番麦、茄啊即款。用即个方式，逐庄会当分到的水嘛较平均，大家拢会当轮流用到水。另外，伊还有做的一个工程，就是伫北港溪遐做一个吻岸，华语叫做导洪溪，用即个甲落水溪甲嘉南大船接起来。吻岸的水是先向下面流，才佫向顶头喷出来。即款设计，互落水溪的水若无够，乌山头水库也佫有水的时阵，水就会流向落水溪迄边去。颠倒边嘛是，落水溪若有较侪水的时阵，就会流来嘉南大船，互家己的人用。毋过乌山头水库拄着较大的风台，水也是会流出来，会做大水。特别是詹文溪要流入海路尾迄段，真够淹水。所以听候乌山头水库做好，1930年的时阵，台湾总督府就佫开始进行詹文溪下游的防水计划。这个工程嘛做诚久，一直到1939年，詹文溪的护岸才豆豆啊做好。詹文溪的源头是伫阿里山脉海拔2600几公尺的东水山，规条溪的长度有138公里半，为嘉义的阿里山乡，经过大埔乡，才流往台南的南西、玉井，经过善化、官田、麻豆，刷落来走去安定、西港、七股甲安南。传说即只青梅蛇的尾会嗅来嗅去，就是詹文溪的尾啊，迄节拢无啥固定，会走来走去，遐的淹水嘛较严重。因为遮个所在除了做护岸，也佫会种银合欢甲纳豆树，为着要预防若淹水的时阵、做大水的时阵走袂出去，伫遮个住落的人，因也会准备牌仔，用过牌仔出去。也佫有就是大水若退，本地溪水改走去别位的时，溪底迄块地就会当佫去种植，所以嘛真侪人会去遐种田。毋过若佫淹大水的时阵，就拢走袂离。古早人要防止做大水的方式是有百种，像公亲寮的神明就有指示叫因着爱种青啊。伫别个所在嘛有人会采剑师，也佫有一项就是光厝走溪流，因为有袂少竹人仔厝，有的人会甲叫竹公仔厝，就是用竹仔做的厝。
因为伫台江16寮迄个所在都有光厝走大水的方法。伫1928年的时阵，乌山头水库也未完全做好，结果搁落大雨做风台，溪南寮的人就光厝走，有一阵人往南耍，也搁有另外一阵人，总共18户，因就甲厝扛去较远的所在，一块因买的地。迄个新的庄就号做新结庄。新结庄的人甲因的地分做3股，一股地是特别摕来污水井、污水窟，互大家有水通啉。因搁甲挖出来土，摕去囤另外2股的地，互地变较悬，才袂互水淹去。台湾历史博物馆也有举办一摆活动，互100个人做伙光竹人厝。线顶有纪录片，真趣味，大家再去找出来看一间厝是安怎会当光起来。也搁有一个防水的方式是夜光灯。古早人相信蛇会惊夜光，所以若是蛇做大水，要治水、要防水，就要用夜光来治蛇。夜光灯就像二极安尼，一个一个坐伫车顶的囡仔排做几排，变做一只足大只的夜光。挂香示警的时阵，若是天假，也有民众因会来耍夜光卡。站门溪附近、客家、西港甲嘉义这3个所在夜光灯真出名。客家夜光灯是36个囡仔，西港的夜光灯有70个左右，嘉义的夜光灯就有108个。夜光灯变做会饮水的地区的一个方式。我今日先讲到这，大家若是对节目的内容有任何的想法甲看法，拢欢迎来面册也是写批来甲我讲。也嘛请会记得订电子报，甲追踪这个节目，推荐互你的亲戚朋友。伫平台留5粒星，留话互我。若是要赞助这个节目，伫节目的文字小解有医师配连啊。真感谢大家的收听，我是现在的妈妈，大家再会。